是落在我世界里的一束光，将我包围，万物都生长。你的吻我如此的张扬，也让我如愿以偿。你是照耀在我生命的一束光。黄河里的弟弟啊，弟弟穿的是 LV。他跟老詹啊都是 LV 的代言人。哦，哦，他这个好像这带一盔甲似的，这是这暖和，主打暖和。这是这个，他写他名字。对了，啊，我们真的是一起来见证这一刻，看多少遍都不会嫌腻。哎，老詹还真不错，真好。高兴，高兴啊！真的是只能记一辈子。对，展示一下球衣。弟弟已经激动的、开心的忘记说话了。这还是人多呢，这我跟你说，等回到酒店房间，今天了，指不定怎么蹦啊，指不定怎么蹦啊，甭睡了啊！这真的，我跟你说，这就是因为人多，这个情绪都还在内心。哎，可以想象，就是如果是各位，如果是碰到自己喜欢的球星。